大家好，欢迎来听老赵讲故事，订阅一下，故事马上开始。古时候的棋盘山下有一个叫叶县的地方。冯磊是一个可怜的小男孩，他和母亲相依为命。父亲死得早，好在给他们留下了不少的钱财和产业，不用为吃喝发愁。家中的产业由母亲管理，冯磊从小就被母亲送到了学堂里，学习诗词歌赋，争取长大后能考取一个功名。鸿儒学堂的教室里，十几名学生摇头晃脑地背诵着先生布置的作业，小冯磊就在其中，从小就有着一脸的英气，闭着眼睛大声背诵。先生看到后连连点头。下午4点多时，外面的雨也停了，先生的一声放学，下面的学生撒丫子就跑了。小冯磊和一个叫程浩的孩子一起往家走去，两个孩子家是邻居，他们两家的关系很好，所以他们俩从小就认识。冯磊眼尖，看到道边的树下有一个受伤的小鸟，倒在树下的水坑边上。冯磊上前把小鸟捧在手心里，它的羽毛还没有长出来，脖子处还有伤，一看就是刚破壳没多久，被刚才的雨水从树上打落下来的。冯磊说：“程浩，你能看出来这是什么鸟吗？”程浩挠挠头说：“不知道，这么小，连毛都没长出来，怎么可能认识？”冯磊捧着小鸟，心里全是不舍，我要把它养大。咱们快回家吧。回到家后，他和母亲打声招呼：“母亲，我回来了。”就直接回到自己的房间，他让下人去准备点米糊，自己则是要给小鸟消毒包扎。小鸟真的是饿坏了，看到冯磊喂它，它使劲地张大嘴巴，等着米糊往嘴里送去。渐渐的，小鸟的伤势好转了，吃的也一天比一天多了，身形也有了变化，主要是翅膀上长出了小绒毛。冯磊给小鸟取名叫天鹏，每天都带在身上，上学堂时就把天鹏放在怀里，等回家时他就逗天鹏玩。当天鹏渐渐长大以后，全身长满了绿色的羽毛。冯磊才带着天鹏问母亲娘：“你认识这是什么鸟吗？”“哪里来的鹦鹉啊？好漂亮，它会说话，你以后可以教它。”得到了答案，冯磊回到屋里，就开始教小鸟说话。“天鹏，天鹏，你叫天鹏。”冯磊还是很有耐心的，每天都要教天鹏说话，当然他的学习并没有耽误。每一次鸿儒学堂的测试，他都是名列前茅。他的好朋友程浩每次都是要比他差一点，虽然说嘴上说着你真厉害的话，可是心里全是不服气，心里暗暗发狠，一定努力要超过冯磊。凭什么你家庭条件好，学习还好，而我什么都不如你？时间飞逝，冯磊长大了，今年的科举考试还有2个月就要开始了。冯磊在跟天鹏告别后，来到母亲的房间说：“娘，我要走了，您在家好好照顾自己，等着儿子的好消息吧。”“放心吧，娘这里你不用担心，全力以赴就好。你还年轻，不要有太大的压力。”同时对着一旁的下人说：“这次你陪着少爷去京城，一路上好好照顾少爷，不可怠慢。”冯磊说：“道娘，放心吧，那我们走了。”冯磊出来家门，就来到了好朋友程浩家里。“程浩，该启程了，快点走了。”程浩也跑出来了，“我们走吧。”一路上的风餐露宿，三人走了1个月才到了京城。从来没有见过这么大的城池，看哪里都新鲜。程浩说：“冯磊，等咱们安排好住处，
咱们出来看看吧，我太喜欢京城了。冯磊说：“咱们还是好好准备科举考试吧，等我们高中了，有的是时间游玩。”程浩也是哈，听你的，可是心里却是想着真能装，你给我等着。一晃有1个月过去了，明天就到了考试的日子了，每一位学子都在摩拳擦掌，放手一搏。然而，冯磊收到一封家书速回：“你母亲病危。”短短几个字，让他失去了方寸。还是同行的下人说道：“咱们从家出来时，夫人的身体还挺好的，怎么2个月的时间就这样了呢？少爷，咱们赶紧回走吧，兴许还能见夫人一面。”这时的冯磊才反应过来，对，快往回走，雇一辆马车，咱们坐车回去，抓紧时间。回去的了，只用了短短的半个月。当进家门那一刻，看到母亲干哈呢坐在院子里，气色红润，并无大碍。母亲，你这没病，为何给我去信，说您重病速回呀？儿子，我并没有给你去信呢，为何如此说呀？冯磊将信件拿出来，交给母亲。母亲看后无而糊涂：第一，这不是娘的笔迹；第二，你遇事糊涂，不会思考。冯磊低下头：“娘，儿子知错了，以后不会犯此类错误，只不过这次科举错过了。我儿优秀，错过这次不打紧，下次再考一样高中，你下去休息吧。”冯磊回到自己的房间，坐在书桌前，对着天鹏说：“天鹏，你知道是谁要害我吗？”天鹏，算了，问你，你也不知道。虽然这次科举错过了，可是冯磊依旧每天都要读书学习，为下一次做准备。3个月后，一个男人回来了，他就是程浩。程浩科举榜上有名，他被下放回叶县，做了一个知县。程浩看着冯磊说：“哎，真是可惜呀，你要是不回家，也一定能考上，兴许就没我啥事了，也许这就是天意吧。”冯磊说：“不得已，家有急事，必须回来。恭喜你做叶县父母官了。”程浩说：“急事？什么急事？能有科举考试重要？”我忘了，是母亲病重速回吗？冯磊瞪着眼睛问：“你怎么知道？”程浩笑着说：“我当然知道了，那就是我写的信呢。你没看出来笔记是我的吗？你为何如此？咱们从小一起长大，咱们既是邻居又是朋友啊。”程浩有点疯狂道：“别和我说这些，你什么都比我强，家庭条件好，学习也比我好，我不服气，我要压过你，现在我实现了。”冯磊指着他说：“你会付出代价的，走着瞧。”2个人的对话被天鹏听见了。从那以后，天鹏天天飞出家门，也不知道干什么去了。忽然一天，冯磊的书桌上多了一样东西，拿起来一看，原来是程浩的官印，按照律令丢失官印，罢官永不录用。冯磊明白了，天鹏为什么每天飞出门，原来是要替他报仇。次日，冯磊带着天鹏出门，来到了州府衙门。他让天鹏叼着官印，扔到了州府衙门的大堂里。衙门的衙役听见动静，捡起官印，交给了知府。没几天，程浩就被州府的衙役带走了，并发下告示：因叶县知县程浩弄丢官印，罢官回家，永不录用。看到告示，冯磊只是轻轻一笑：恶有恶报，因果报应。转眼又是3年，这一次，冯磊一个人去了京城，参加科举考试。10几年的寒窗苦读，一朝遇水便化龙。冯磊也是榜上有名，他选择回到家乡叶县当知县。好了，
今天的故事就讲完了，感谢您的聆听，请来个点赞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我们下一个故事再见。